咳嗽黄痰考虑属于一种病理性的表现，提示体内发生了炎症反应，多数是细菌性感冒、咽喉炎、气管、支气管炎等等因素引起的。患者通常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吃止咳化痰药进行治疗。止咳化痰药有很多，临床上常用的例如莲花清咳片，对伴随黄痰的咳嗽，莲花清咳片可以稀释痰液，减少痰液的生成，并且促进痰液的排出。同时，药效学研究还发现，该药对咳嗽有改善症状，既能够减轻炎症反应，同时还可以减弱气道的炎症引起的气道高反应性，减少单位时间内的咳嗽次数。在用药治疗期间，患者应该多喝水，注意饮食清淡，保障睡眠充足，还应该适当加强锻炼，增强体质，以促进病情的好转。